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别笑。兄弟们呐，我们东莞的制造业怎么办呢？近日，全球第2大显卡制造商百能集团宣布，总部由香港迁至新加坡，并于11月15日在新加坡证券交易市场挂牌上市。百能集团的显卡生产以前主要是在东莞，现在要全部搬迁至印度尼西亚。这几年因为中美贸易争端我们东莞的外资工厂越来越少了。欧姆龙把工厂搬到泰国，光宝把工厂搬到越南，我们身边一个个熟悉的 logo 慢慢消失，我们东莞工厂也是越来越少了呀。记得当年全球电脑配件东莞制造，东莞塞车世界缺货，东莞的出路在哪里还在坚持的兄弟们，出来走2步。走，带你去看沿途的风景。带你去看沿途的风景，出去走走，出去散散心，看日出日落，听鸟语蝉鸣，留下我们两语的声音。带你去看沿途的风景，带着美好向往和憧憬，让美景治愈我们的心灵，一路欣赏一路好心情。东莞制造辉煌不再，经济增速陷困境。东莞这座昔日被誉为世界工厂的制造业重镇与出口大城，近年来经济增速却持续低迷，位列全省末位。2023年，东莞遭遇企业倒闭潮，共计3500家企业关闭，其中制造业企业高达2050家，成为重灾区。同时，常住人口也从2013年的1400万高峰下滑至2023年的800万，出现净流出趋势。分析指出，东莞土地权益高度分散，限制了高端产业园的建设，导致只能吸引低端的贴牌制造商。尽管土地开发强度已近50%，但难以形成规模效应，品牌生产商望而却步，科技研发与创新能力因此受限。高端产业与岗位的缺失，进一步加剧了人才流失。与广州、深圳等周边城市相比，东莞的人才储备显得捉襟见肘。此外，东莞还面临着科研机构、高校和创新平台匮乏的问题，产学研合作机制不健全，创新成果转化困难，难以吸引顶尖科技产业人才。尽管东莞已采取一系列措施，但外贸下滑、土地短缺、人口结构变化及产业单一化等问题，仍严重制约其经济增长。东莞中高端产业的转型升级步伐缓慢，难以支撑整体经济发展，且在周边强势的激烈竞争下，东莞正面临逐步沉沦的风险。未来，东莞需寻找新的突破口，以实现经济的再次腾飞。视频的最后一刻，请点赞支持，您的关注是我最大的动力。周周，你刚刚在干嘛？我在看能不能拿几个客户到我们里面去看机器啊？你看这个一个人都没有，机器都卖不出去啊！哎呀，愁死了。周末你周末不休息了吗？你看还休息？我们这个行业周末是没得休息的。你看，有客户就能赚一点，没客户他的开支、房租、水电、人工1分都少不了啊，休息不了啊，愁死了。周总，你最羡慕哪个行业啊？我羡慕那些羡慕的行业，羡慕那些不用干活躺着都能挣钱的，就像这个房东一样的，这院子里一年到头什么事情都不用干，躺在那里大概100万，睡觉都睡得香啊。我们这个行业没有客户就没钱挣，所以每天愁每天1年365天，1天假都没得放，无限的开发客户，
现在又这么卷，一仓库的几百台设备卖不出去啊，亏钱都卖不出去，制造业太惨了，哎呀，太难了。东莞今年倒闭了多少家大厂？背后的原因又到底是什么呢？今年春节过后啊，东莞很多知名的大厂都相继倒闭了。东莞曾经80后、90后打工人的梦想，如今都是人去楼空，一片荒凉。东莞威亚电子拥有1500名工厂，5月30号的时候宣布解散。曾经辉煌时刻电子产品占据了海外市场90%以上的份额，还有经营10年的佳士特电子、30年的明海渲染厂、36年的爱高电子啊，都相继宣布破产了。东莞曾经的号称世界工厂没落的背后啊，到底又是什么原因呢？深层次总结2个原因。第一个，外部环境，现在经济下行，大环境呢都不理想，导致企业产能过剩。第二个，工厂内部原因，现在各行各业都非常的内卷，很多工厂为了能生存下去，不断的减价格、卷利润，导致现在的工厂订单利润下行，甚至亏本经营。那制造业工厂该如何破局呢？现在是短视频时代，更应该积极拥抱数字化转型，通过短视频获得免费流量，从而给企业带来更多的订单。如果你也想通过短视频获客，可以找我聊聊。可能西安城墙上有人誓言不分，可能要去。听说深圳都很多工厂倒闭了，很多人都提前回去过年了。我很早就说打工潮要到头了，以前我还说3年之后没工可以打。我觉得就现在这样下去，明年过后我都准备回家种地了。很多人说去深圳打工，基本都靠着最后1个月工资过年。我想问，这是不是真的？就现在制造业这个环境，虽然不是很好吧，但是不至于差成这样子，这不就是付费上班吗？我记得深圳最低工资不是5000起步吗？公司还包吃包住，这样下来1个月你怎么都可以存住3000。虽然现在深圳确实不如以前，我7月份跟我老板过去的时候，人流量呢还是很不错的，工厂呢也确实倒闭很多，这个确实是事实。店铺租金和工厂租金太高，加上没有订单，很多老板就这样子毕业了。马上也就要过年了，也希望所有的老板你们能够渡过难关，哪怕工厂实在坚持不住了，也要把员工的工资结清。我们一起为这样的老板点个赞好吗？对呀，你们明天过来做，就是做这个，他们也是刚来没2天，看一下又没人催你，慢慢搞，那流水线又慢，担心什么了？对呀，你们明天过来做就是。我们这样的小厂上班做事简单自由，不要文化，不要学历，都是长白班坐班。曾经的世界工厂东莞也快撑不下去了，一个个工业园已经人去楼空，一眼望去满目萧条，制造业的寒冬已经到来，到处贴满厂房招租广告。这里早已繁荣不再，预示着整个制造业的落幕。东莞市是广东省的一个重要地级市，在广东省乃至中国的经济中占有重要地位。东莞是全球知名的制造业中心，尤其以电子、鞋业、家具等行业闻名。从前它被称为世界工厂，吸引了大量的外资和国内投资。如今的东莞怎样了？有网民表示，还在很久前了，当时就大量外企和台企离开东莞、中山这些地方，后来又离开苏州新区和新加坡工业园区，网上多少人得意啊，说什么他们走了，我们刚好可以卖地，卖地带来的收益比他们那些厂可大多了云云，现在看到恶果了吧？一个活体经济必须要有进有出的，什么内循环就是扯淡。也有网友说把外资都赶走了，剩下我们自己搞共同富裕。东莞怎么就从曾经那个红红火火的世界工厂变成了现在这个样子呢？以前啊，真的是哪里都是人山人海，跟赶集似的。现在呢，工业园区到处都是冷冷清清，真的是跟没人一样。那你说那些企业怎么都搬走了呢？网友表示，东莞到底怎么了？10年前像这样的地方一铺难求，下班前来逛街吃东西的人挤人，如今一片狼藉，店铺基本关闭完了，人都去哪里了？有也网友表示，没有打工人的东莞，随处可见满大街冷冷清清，有点可怕。
回想10年前的东莞人山人海，成了无数打工人的回忆。如今随处可见异常的冷清。这里是正中心，以前非常的热闹，现在看一下这些店铺。这边呢也是几个铺位招租，店里面也全部搬空了，是招租。这边这几个也是在招租。在正路口位置最好的地方，现在是贴的旺铺转让，因为这边是正中心，以前是非常的热闹。这些地方呢，之前都是开的店铺，我们现在看一下，基本上这边这一条街现在都空了，看这些招牌都看得出来，以前的这些都是开满的，这些店铺都是关门的，都在招租。前面这里之前是2家比较大的卖珠宝的店，也都关门了。以前最热闹的地方，现在白天人都看不到几个。然而，随着中国经济持续疲软，东莞市的内卷让技术人员感叹太难挣钱了。各位家人啊，各位家人们，给你们看一下现在东莞的现状啊，人特别少。这广东真的是不行了呀，兄弟们！你看对面那一栋房子，我就住了一家呀，兄弟们，你看，我天哪，太夸张了！这是厂对面的，太难了。东莞呢是夹在3个1线城市的中间，被香港、深圳、广州包围着，占尽了天时地利。论繁华程度呢，它不输广州、深圳，但是现在却成了广东最惨的地方之一，居然沦为空城。东莞，你还是那个我认识的东莞吗？离开东莞回到贵州11年，如今再回来，感觉变化真的好大。曾经国内红极一时、人潮拥挤的打工天堂，如今却是外来人口流失，企业纷纷撤离，商场关门倒闭，街道冷冷清清，凄凄惨惨戚戚。从前全国各地的服装店的老板都来虎门时装城批发采购进货，生意红火的不得了。可是现在呢，门可罗雀，早已经没了昔日的熙熙攘攘的热闹场景。这位博主表示，想当年东莞的工厂机器轰鸣不断，外企多如牛毛，数不胜数，加工贸易火得一塌糊涂，出口业务是遍地开花。东莞曾经那可是享誉全球，在国内那更是独领风骚，独一份世界制造看中国，中国制造看东莞，素有世界工厂的美誉。从厂区出，大门口就是街道，走不出100米就是商业街，30-50米就是酒店、KTV、沐足城，娱乐场所那是琳琅满目，一个挨着一个，被外界称为是男人的天堂，女人的银行。100米内就是大型超市，每当到了夜幕降临的时候啊，整条街都是灯火辉煌。曾经的火车站、汽车站、人才市场，那都是人潮汹涌，生机勃勃，好不热闹，好像是遍地黄金，哪里都有机会。现在来到这边，看到好多工厂都已经拆掉了，像对面那里啊，以前都是工厂，现在已经拆掉了。像这边以前叫捷绒厂的一个老厂啊，现在都已经拆掉了，这些围起来都已经是拆掉了。没想到捷绒厂搬走了以后，现在连厂房都拆掉了。像这个工业区放了很多招工牌，但是你真正打电话去问的时候，他也是没有多少厂招工的，难搞了。今天去问了10几个厂，没有一个厂是要我的。我们来到了我们东莞的9号馆，大家都知道9号馆在我们整个家居行业的地位，整个全国家具市场的集散地之一。那我们带大家来看看我们整个9号馆这个人流的情况。没想到现在的整个实体经济其实真的见不到几个人。大家看一看，我们其实店面的装修是非常的大气，也非常的漂亮，装修肯定是超过很多5星级酒店，但实际的人流的话呢是非常稀少。应该除了导购员遗憾，基本上坤兄走了一大圈，没有见到过几个客户，所以偌大一个商场靠什么生存，真的是会非常艰难。广东东莞市曾被称为世界工厂，但3年疫情期间，中共10极端防疫政策
对制造业造成巨大冲击，许多工厂不能如期完工交货，损失惨重。外企产业链纷纷转移至越南等东南亚国家，东莞也由此步入衰落，许多工厂接不到足够订单，倒闭或缩小规模。东莞王老板说，东莞可以说在全国都很有名的，东莞要不行的话，全国各地还有比它更行的吗？他因此对中国的未来感到很悲观。分析指，目前随着外商投资的持续下跌和加速撤离，将令深陷寒冬的中国经济雪上加霜。这里是东莞万江新河工业区，曾经的世界工厂东莞，有着很多大大小小的工业区，每个工业区都承载着无数打工人的青春记忆。那么你有来过万江吗？曾经你在万江哪里奋斗过呢？你在他乡还好吗？是否还会想起从前？东莞这座城市已经不适合打工人了，电瓶车天天抓，房租涨价，工资赶不上物价，挣得赶不上花，再也不是以前那个包容的东莞了。人流越来越少，冷冷清清的大街随处可见体统人。曾经的东莞作为世界工厂，打工人向往的城市，开始慢慢落幕了。为什么现在的打工人离开东莞都不愿来了？如果是你，你还会来吗？